阿雀，给我讲讲第五人格议员女孩的故事。得嘞，老妈。在第五人格中，空军因为首冲议员就送，所以被冠以议员女孩的称号。但是你知道吗？在下面这局比赛中，议员的空军却打出了38万的身价。2019年5月，第五人格深渊呼唤总决赛，季牙对阵查季埃第四局，因为比赛出现 bug， 原本胜券在握的季牙被要求重开比赛，但由于套路提前被熟知，季牙屠夫心态大崩，导致连续两把被查季埃三跑。先是赛点的季牙形势不容乐观，只能寄托最后的希望于求生者。但无奈的是，查季埃拥有当时全服最强的黄衣之种，并在开局不久就抓到了最难救的魔术师。季牙想要三跑结束比赛，难如登天。可就在所有人都以为季牙败局已定时，季牙空军一发超远距离的信号枪抓住黄衣之主走过栅栏的瞬间，以极其夸张的角度将其命中，随后搏命救下魔术师，以三跑结束了比赛。而在拿下了这局奇迹般翻盘后的基亚战队，更是如同打了鸡血一般，以势不可挡之势夺得了比赛的冠军，拿下了38万的赛事奖金。而空军这一枪38万也成为了第五人格史上最贵的技能，议员女孩成功证明了自己的价值，完成了自我救赎。